我昨天晚上那个位置哈，上面我跟你说，其实要去得早。他那里4点钟允许摆摊，3点我看了的，和我的一样，和你的一样，就那个，你可以试到大葱葱带甜味香，小葱葱爆多了它有点带苦味，晓得吧？啊，这个鸡子我也有，你也有吧？也有哈。对呀，你可以少打点够一下，打到按到差不多就是了，你莫打太细了，切到就像葱丝平常的颗颗就可以了。因为你老刀切的话好麻烦了，晓得吧？那个大葱跟小葱切法又不一样，可以试一下。哎，还有个大葱要便宜点应该。啊，那你早点去。早点去，因为到8点后头就不咋样了，8点过啊。因为那坨坨人他就等于说吃夜宵的人他就在，我之前就是摆那个位置那里，那坨坨我后头还有几个饼，7、8个饼呢，我后头就把切，我就开到那去，我老公没在那里，我又开到我开先摆那个位置现位置那里去，开起前我哈儿就有生意了，就把那几个就卖了后头就收摊了。因为那个位置还没人摆，是管理给我帮我分配到那儿去的啊。其实开先那个人说的就是在原位置，后头就分配到那边去了。但是昨天下午在那儿蒸摊了，有一个是在那里卖卤菜的跟我蒸，但是我没跟他蒸。我说你直接去找管理，他有人给我指点，他说你不要跟他争，你莫管他，因为那个人他说不啥好打点，意思有点扯筋那种嘛，有点不讲道理嘛啊。但是我没跟他争，我说我跟你争啥子，你去找管理噻。啊，你看昨天我就刚开始我做4个饼，我没得准备哈，我真没准备啊，我心里想的就是可能做3天，你换一个位置做3天才做得起，跟我之前的位置相差有好远，相差有20米远，相差只有20米远。当时昨天也有好多回头客的，就是他转路转点摊长这点来吃一个，还有就是好多新增。还有就是像我们那号年龄比我们大点的年龄能够卖到他的饼，还是有优势，晓得吧？之前就是年轻人，全是年轻人啊！我看你真不容易，哈哈哈！那真的是不容易哈，真的是不容易哈。但是不容易哈，不容易要坚持哈，不容易要坚持哈，不容易，真的不容易哈。你说做啥容易？容易？我这个点儿不忙的时候，我把口袋弄好，把口袋整好。像昨天后头口袋不用了，我也没得时间了。我包饼你看包一个做一个，还有人在那儿等哈，还有人在那儿等几分钟那种。嘿嘿嘿，我昨天遇到老外买吃个饼了，他不会说中文吧？他想吃一个。啊！我跟他说好吃一个，他有好多钱，说他也晓不得，我跟他比手势，我跟他那么比手势。后头他拿的现金出来了，后头我说1块拿1块，他说的10块钱，我不够再拿1块，不够再拿块，拿5块，他就晓得5块钱一个，10个哈儿走那么过来，他给我竖大指，门，意思你那个饼好吃，给我竖大指门。然后走一个转转过来，拿10块钱要一个，他就给我比一个，我好一个嘛。后头他的朋友也是老外，后头他就比2个，意思就吃3个饼，哈哈哈。要辣椒酱吧？啊？不要吧？少4块钱了。对头，他就跟我比了一下。那是我第一次，他肯定你早上几点收摊？基本上9点过点收摊，吃个饼吧，鲜肉还是葱肉？要不要辣椒酱？要辣椒酱哈。好，5块。这个点儿就是夜班那个点儿，那几个饼我说后头不敢做了哈，跟大家聊聊天啊。把那里卖了，后头需要了就是定做，因为不想卖成饼啊。你像昨天晚上成了2个就没法了，对在那里又摔了，一天都在摔饼要不得。啊，谢谢来我直播间，感谢朋友啊。
不搞。